该不会我就这样饭超一辈子吧？你一点忙都没帮上啊！是驾到！我就是水某大师。要解决饭超的困扰，首先你要理解什么是水某。水某是什么呢？水某就是不要自己示范好不好？为什么？差点录不下去，差点录不下去。来，耶！大家好，我是夏大宝。大家好，我是夭夭，繁养鼠刊。乖汉你们，耶！掌声。Yes。等，宝哥。哎。我想问一下，你刚刚一定是很紧张，都不小心跌倒了。我刚刚差点跌倒在下面。刚差点就把人家压垮了。对，今天主要是来做大事情的。但是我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今天是我们两个开场啊？主持人宋明翰呢？所以我说是大事情了，他迟到了。他迟到？对啊，你看看这个节目之所以没有金钟，大家知道原因在哪里了哦，他讲的哦。我们今天就是来取代他啦。取代他？对，我们来当主持人。今天的这个主题是文明病。我们先请我们的助理主持人把牌子拿出来。耶！好，等一下呢，我们一旦有提到的文明病，我们就会揭开这个项目。这个助理主持人看起来像病人啊！对，他病得不轻啊。你看主持人的样子。那是我觉得你好像一个人主持就够了。如果明翰不来录，我就先回后台休息了。不是啦，你不要休息啊！我跟你讲，明翰之所以不来录他就是怎么样？他失眠，失眠之后不小心睡着，要睡过头。这还好吧？我跟你讲，我已经饭超了3天了，今天还不是来了？不是，吃饭做操很棒啊，可以帮助这个血液循环、肠胃蠕动，睡得更好啊。不是，饭超是客语的失眠的意思。饭超是失眠的意思。来，各位观众朋友，跟我们一起朗读饭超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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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看，是不是主持人有模有样？厉害！那怎么样？你还是想要下去休息吗？对，我就想说，如果他不来的话，我就失眠很严重，我就先下去。我跟你讲，你是不是除了饭超之外，还有这个食欲不好，然后肠胃不舒服，偏头痛？你怎么知道？我还真的都有我跟你讲啦，我可是文明病达人，这上面有的文明病我都有。我跟你讲，像是刚刚我们说的饭超有没有？哇，真的有啊 ！It's my time， 呀！这是什么值得骄傲的事吗？我跟你讲，不只是这样，我还用这个失眠饭超减肥了20公斤。对，因为你看起来食欲不振这是食欲不振的后果啊！我知道有点难相信，但就是这样子，没错。是。但是我治好了之后，反而有高血压跟高血糖。那我听起来你现在的问题就是肥胖。对，那我们来看一下高血压跟高血糖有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说有就有。你真的是文明病达人我刚刚听到一个关键，你治好了饭超。对。那你可不可以帮我啊？你说。因为我饭超了3天了，对不对？我真的好想睡梦，我现在只想要睡梦。对，睡梦是什么？睡梦就是睡觉的意思。睡梦是睡觉的意思所以我当然可以治疗你的饭超啊。真的吗？我可以。现在马上吗？当然是现在。拜托你了。好，来，我们请我们的助理主持人把椅子放好。好。来，让我告诉你，你之所以没有好好睡觉，是因为你没有放松的关系。是。你有尝试过听音乐吗？我跟你讲，我照3餐听这个水晶音乐，睡不着，就是睡不着。我们要逆向操作。逆向操作？听摇滚乐3个小时，老师，音乐。等，精神疲劳才能睡着。等一下，老师暂停。宝哥，我这样下去会精神衰弱，你有没有其他方法？好，那你有没有运动？运动我跟你讲，别看我这样子，我打球啦、游泳啦、跑步啦都做不好。我跟你讲，暖身之后要跑10公里。
然后再来传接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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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手背练习，啪啪啪，打击练习，啪啪啪，击打力练习，啪啪啪，跑垒练习，啪啪啪。报告，你为什么看起来那么像在棒球队的练习？拯救失眠，打进甲子园。我不想打棒球，我只想睡梦。啊，你想要追梦是不是？对。那我们来最基础的。哦。你就是没有好好的放松啊，对。来，先坐好。OK。我们请现场的观众朋友一起来帮我忙。啊，好。我们全场保持安静。是。来，你有注意到你现在有放松吗？哦。全身的每个关节都有松吗？是。真的吗？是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过程中保持安静。那你干嘛那么大声啊？哦，在讲着讲着，我自己都有点想要睡了。怎么会是你想要睡？是我想睡梦。哦，该不会我就这样反超一辈子吧？你一点忙都没帮上啊！是驾到！好，来，大事情，来，什么？大师，排队。不是你也太晚来了吧不？是，我一直知道你有饭超的问题，哦特别帮你找了一位衰猛大师来到现场。水梦大师，每当有人遇到饭超的困扰，这个时候我就会出现来解决。我是谁？我就是水某大师。大师，我真的可以相信你吗？当然可以，我的成功率可是有2%呢。太少了吧？至少比乐透高了。好，大师，你都来到现场了，你就好好帮一下夭夭嘛。瑶瑶，请坐。来，要解决饭超的困扰，首先你要理解什么是衰某。衰某是什么呢？衰某就是不要自己示范好不好？刚刚就只是示范而已嘛。不需要，快点开始。就他啦。连我都有点想睡了。哇，你怎么会想睡啊？首先，根据医学研究，老人比年轻人更容易犯超，所以你几岁？我吗？我今年最好是会讲啦。我身体年龄40岁，心智年龄10岁。算了，我们换一种方法好了。根据另外一项研究，女人比男人更容易犯超。莫非你是女人？不是，很明显吧？很明显吧？是吗？你问的是生理性别还是心理认同啊？好问题。都是，好不好？都是。是吗？大师的意思是说，你可以去变性，切掉你就会比较好睡。哦，你以为我像乱码2分之一样，说变就变？怎么可能啊？那再不然的话，我们只能够用一些比较强迫的方式来帮助你追梦。强迫的方式？对。等一下呢，我会朝你的脑袋进行重击，啊？晕过去就睡着了嘛，好不好？这个不是强迫的方式，这个是暴力吧？你眼前一黑就会睡着。等一下，依照你们2个的体型，我应该是再也不会醒过来喽。 3个哦，可以算我，俺妹做点天数哦。闭嘴了，我打得赢你啊！看来这个方法也好。对，换一个。还有另外一项研究，是这个研究是讲说呢，如果你听着心爱的人的声音的话，比较容易放松到睡着。所以，我们来谈恋爱吧。我是绝对不可能喜欢上你们3个人的。2个，这个就不用算我了，这个不用算。不是，我跟你们讲啊，这根本就没有用嘛。对啊，你的这个方法怎么好像都很烂啊？对啊，都在搞什么东西啊？你能不能认认真真的教大家，拿出一点真本领？看来还是只能认真教大家一个方法了。早点认真教啊！478呼吸法。 478呼吸法。大家待会跟我一起做。大家鼻子吸气，好不好？吸气4秒，憋气7秒，吐气8秒。好复杂。北北一起哈，来，准备吸，憋，吐。屁啦！怎么可能啊？要起来学客家话了啦！我跟你们讲哦，客家话如果学好的话，考到客语认证，政府是有奖金的哦。我爱客家台。起来了！哦呀，好棒！突然觉得客家话好重要，教大家一句客家话。等一下，你根本不是衰萌大师吧？你连这个都是偷来的吧？赃物！这个一定不会是客家台的财产吧？我是不清楚。干嘛？那个上面是有刺是不是啊？
好啦，不要闹了啦，我们赶快进行我们节目的环节啦。好下一个环节呢，就叫做文明病我有吗？文明病俺有某。哎简单来讲呢，就是我们把几种常见的文明病都写在上面了，那你们就要负责猜，看看上面到底有哪些。来，你们要试试看吗？来我是，范超。早就撕开来了吧？啊，不是，因为刚才有教各位观众失眠的客语怎么讲，要不要考他们？哦，真的吗？好那大家失眠的客家话怎么讲？饭超，哎，他们学到还不错，还不错。不错。有几位的表情已经快要睡着了。是吗？有奖金可以拿，有奖金可以拿是，再来猜猜看。好，还有什么？啊！因为呢，这个宝哥说他是文明病达人，是会不会从宝哥身上的特质来猜，就一定猜得到了？所以就是高血压跟高血糖，是不是？对，我今天没有。哦，昨天还有是不是？好啦，现在教大家高血压的客家话怎么讲啊？来，大家跟我们一起说，叫做高血压。高血压，哎，这个压 up 是个闭嘴音哦。刚刚大宝哥你不够闭，你再用力一点，来用力一点，来，高血压，高血压，再用力一点，高血压，再投入一点，高血压，再咬牙切齿一点，高血压。等一下，再这样下去，他高血压就要发作了。差点就得逞了哈。为什么那个高血压我要高血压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刚刚讽刺拿不到金钟是我的问题，明明就是上一季来不及报名而已吧。太记恨了。有听到是不是？记恨人家。好啦，这个高血糖也来教一下大家好了，哦叫做高血糖，高血糖，非常好。还有没有啊？如果要继续看宝哥身上的特质的话啊，是肥胖有吗？肥胖上面有没有？哎，有没有？那我想问一下，是他很白目有没有这个白目？白目有没有？干嘛做假动作啊？单纯没文化就对了。既然讲到肥胖，我们来教一下客家话好了，叫做跳皮。没错。来，再来找看还有没有呢？啊，既然你们都说都在我身上的话，是，那我觉得我有个特质，搞不好有什么？帅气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帅气。来，这脸太贱了吧？不是嘛？本来就没有嘛。那还有什么其他的？对啊，还有没有什么？我讲，刚宝哥呢，我看到他心里面有点郁闷，有没有这个可能？是忧郁。有这么好猜吗？忧郁。那忧郁在上面有吗？ Yes，真的有哎。有没有？如果真的有忧郁症的话，你们就不能再欺负这个大宝哥了。对啊，因为其实现代人哦，很多人都有忧郁症。那得了忧郁症呢，就容易心里面闷闷的。用客家话讲呢，就叫不准。来念一遍，不准。啊，那心中郁结呢？心跳扎扎，心跳扎扎。那呼吸不顺呢？跳气唔顺。哎呦，跳气唔顺。你把我当客语词典在用是不是？不是嘛？你都迟到，大家又没有手机可以查，当然是问你啊。哎，讲到手机，是我想到，我觉得文明病应该跟手机会有关系。手机有什么关系？像比如说我有那个来电焦虑症。什么叫来电焦虑症啊？来，大家没有吗？我分享一下，来电焦虑症是这样哈，就是呢。你知道我们现在很多事情，其实基本上手机就可以，就是讯息解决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我订餐厅啊，就网络定位就好了。最怕的就是有人突然间没讲好就打电话过来，怕接电话这种。对啊，我看到直接心跳加快，对，会直接心悸啊。你知道心悸的客家话怎么讲？你知道吗？对啊，我不知道怎么讲。你也问我是不是啊？客家话叫做心管卜卜跳，心管卜卜跳。不过我觉得这个电话焦虑比较少见诶，上面会有吗？来看一下。没有，果然没有。而且我觉得你们不要在大宝哥身上找了啦。对啊，你们自己身上有没有一些有可能的？来瑶。哎，其实我觉得我应该有囤物癖。囤积物品。对，就是一样的东西呢，我需要很多才有这个安全感。是啊。对，像是有的人有没有会收集卫生纸嘛？有的人呢是保养品买一大堆。我呢，男朋友一次要交12个。12星座都要收集到我才有安全感。你渣女就渣女，不要找那么多借口，交不到吧？但确实啊，现在很多人哦，生活压力大 ，up 力胎，收集了很多东西哦，有时候确实蛮疗愈的。那你们2位有没有囤物的习惯？我累积的只有脂肪。我是没有这个习惯了，因为听起来蛮花钱的。答案超无聊的，早知道不该问了。我们来看一看上面有没有囤物癖哈。没有，也没有。那再来，华旭你猜一个。我想一下，我自己身上，火气大。不是吧？你看起来心境蛮平和的吧？对，我其实是个蛮心如止水、很 peace 的一个人。但是我朋友就会说华西你火气很大哦。我就想说没有啊，有吗？我问你，我有吗？还好，没有吗？我有吗？没有吗？我有吗？没有吗？我有吗？我有吗？我有吗？还小姐等一下，我有吗？有，他说有，把他带走。
再想一想哦。这样，他们还未成年，你小心一点呐。欺负人家。不要以为未成年了不起，我告诉你，火气好大。火气大，这个算文明病吗？太牵强了吧？如果不算的话，我火气要再起来喽。我们看看上面有没有。哦，没。暴力事件报，暴力事件报。这什么两只狗的对决啊？它到底是什么生物啊？对啊，奇怪，太奇怪了吧？好奇怪，助理主持人好奇怪。你换一个心态，就会不会呢？火气大是比文明病更经典的一种病啊，因为从人类诞生以来，就有很多人火气大嘛，是不是？这么讲也是，我阿公好像火气也很大，完全看得出来是遗传的。对，家族遗传啊。哎，大宝哥再猜一个。我跟你讲，刚刚都在乱讲话。哦，我这个应该就要有了。是吗？爱情。爱情跟文明病有什么关系啊？不是，你想想看哦，爱情如果谈得好，就甜甜蜜蜜；但是如果你谈不好，很多文明病都会有，是吗？像是什么食欲不振，又来哦，叫追唔过，追唔过，没错。体重减轻，体重减少，体重减少，恍神，懵神，失眠，反超。你看是不是都会有这种状况？我懂大宝哥的意思啦，他的意思就是说，谈恋爱的人都是神经病了。我们要讲是你讲的哦。好，我们来看一看爱情上面有没有。没有，这个太贱了，好白目。好，我觉得我们节目时间也有限了，再加上我们3个来宾也没有要好好猜的意思嘛。我很认真猜。我们直接请助理主持人一次来公布，怎么样？好，来，什么意思？比手画脚。为什么？比手画脚？两个字。好，什么意思？什么？电到。投球，篮球过来右手，流传过来，一不挖头是的，拿的球中脚轻，头是放在脚头，头拿头，客家话这什么逻辑啊？好难哦，太难了吧！再来，几个字，来，两个字，来，勾心斗角，勾心斗角，勾心理，勾人，馆长，勾壮蛋，勾匠，贱的人，怎么可能呢？公民，这也算命啊？是公命啊！再来，奶，偷窥，看奶，喜欢滑梯奶的，有3个 C， 眼睛，喜欢3个人家奶，3C， 为什么会猜对？3C，做这个，韩国人，什么意思？韩国人到嘞，什么意思？韩国人很讨厌，拉出一个韩国人，不是，拉不出来，生小孩，泡菜，韩国人生小孩，便秘哦！来，掌声鼓励一下。我们请助理主持人把这个道具拿下去哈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其实我们讲了一整集的文明病，听起来哈，压力懂胎了，压力很大。你们大家要不要推荐一些比较舒压的一些方法？其实我觉得，如果是文明病哦，应该用不文明的方式解决。什么意思？就是大家有空可以去野外走走，去森林走走啊，去露营，这样子的用不文明的方式来解决。你吓死我了！你刚刚说不文明的方式，我以为你要暴力耶。我也以为。你知道有种叫做暴力屋哦，就是租个地方，然后里面有电视啊、墙壁啊，你都可以拿球棒去砸毁，宣泄你压力。哇，这样子不好吧？居然还要花钱哦！到底有多穷啊？有没有不用花钱的嘛？对不对？你们不要花钱就是水某。哇，现在在看我睡不着哇！水某，不要闹了啦！你们几个既然都是喜剧演员，有没有自己独门的方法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自己喜欢跳舞啦。我觉得跳舞是一个蛮棒的舒压方式。大家觉得他今天没有准备，我今天真的没有。他这个样子像是会跳舞的样子吗？跳一下，跳一下，我们跳一下，老师音乐。真的会，闪到腰，还真的闪到。好痛！给他掌声鼓励一下啦！
好不真的，对，不要再为难大宝哥，再让他跳下去哦，他就要去了啦。而且我前面没暖身，真的拉到了。好不好？来看一下夭夭有没有特殊的才艺？因为我平常呢是在医院跟小朋友工作的嘛，所以我非常喜欢这个弹乌克丽丽自弹自唱给小朋友听。要不要现场来一段？来，现场有没有小朋友？有吗？有，我10岁，可是我想打枪小姐姐。哦，你要换一个小姐姐是不是？来，华胥上。那先不要。好，那就夭夭吧。那就还是我了。好，是那我就马上呢为这个10岁的小朋友带来一个童趣的歌曲。小姐姐，哇，吓到我了！太可怕了吧！大哥哥，阿贝，什么辈分啊？我也要一支啦！好，来，请夭夭开始。好，那既然是童趣的歌曲呢，我就带来一些这个儿歌。是，5、6、7、8，烦躁了3天，我想睡梦。拜托宝哥救救我！等一下，宝哥好像更严重。鼻给痛，屁股黑痛。现场有没有医生在现场？有医生吗？啊，没有。帮他打119。我怎么觉得有点不爽？是真的吗？这个有点不爽，很厉害耶！用这个最甜美的歌声唱出最伤人的歌词。棒棒！来，我觉得夭夭这么有才华的话，你应该很难超越他了吧？很难说话啊。哦，其实我平常是有冥想的习惯，看不出来啊，完全看不出来。来，今天带大家做一下冥想。对，带大家练习一下。我自己平常是有录一些冥想的指南啊，那我们待会就一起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老师，音乐。为什么要自己准备眼镜啊？超级浪费时间有什么差啊？来吸，哦，开始了。吐，来吸，吐。你不要告诉我你连呼吸都做不好，来吸，来吐。想想你的人生，想想你的存款，你已经一无所有了呢，只剩下会呼吸而已哦。好，吸，吐，思绪飘走也没有关系，你只需要记得长得好看，很有钱，有漂亮的另一半，这些跟你都没有关系。好，来吸，不要再吸了啦！来吐，不吵了啦，越做越难过了啦。我是觉得阿里都释放了啦。屁啦！没有，我现在压力超大。洗头咋咋？我觉得你这个冥想不错啦，是吧？以后少做啦。好了，我在这里也要教大家几个治疗压力的方法。不管你是不做饭超压力太高 ，head up 心跳扎扎，也可以跳起唔酸，都要记得准时收看。乖学你们看了我们的节目呢，保证你跳起懂酸。乖客你们到这边告一段落，为大家介绍所有的演员。首先是夭夭，耶！大宝，华胥，生病的王伟，还有主持人宋明翰。怪好你们，嗨拜见，拜拜。